等着吧，我看你这辈子都别想出去了。你看你又放狠话，你要是光知道放狠话，铁姑娘永远看不上你。人家喜欢的是真汉子、真英雄，把你点狠劲用在打鬼子上，没准他还能看上你。不容易，轮不着你来教训老子。 当当家的，您说那武忠义，官爷已经关了，该得罪也得罪了，索性就给他点苦头吃，别让他们以为咱怕了他们。怎么，刚吃亏了？那小子，别说了，陆九，我刚才在这儿寻思了半晌。 我觉得，要是把八路彻底得罪了，咱们今后真有事儿，可就没退路了。做人做事总要留一手，否则就是吃亏的买卖，这个咱不能干。大当家的，难道你还打算放了他？ 大当娘的，啊，出去吧。是。还生气呢？别生气了，老三，哥给你赔不是了，行不行？老三。 你帮哥把武忠义给放了吧，大当家的，你想通了。这暴动的事儿，我还没答应人家武忠义。我回去冷静的想了一想，这武忠义出的主意也不是要害咱们。你说咱这么关着人家，你这没这道理呀。大当家的，不是我说你。 你混迹江湖了这么多年，连个人都看不清吗？武忠义这个人侠肝义胆，他能出害你的主意？是，要我说，你亲自去把人给放了，给人家赔个礼，道个歉，这件事情就算过去了。我去放去，我怎么能放啊？那我这老脸往哪搁？你说，你啥意思啊？你不会要准备拿我当枪使吧？ 老三，我拿你什么当枪使啊？我是想你跟武忠义的关系不错，你去把他放了，又卖了个人情，又把我的意思呢转达给他了，让他宽宏大量，不要往心里去。你这不两全其美的事儿吗？那你把人家关起来的时候，我咋不见你宽宏大量了？不是，老三。 你偏要撕破我这个脸皮啊！我当时不就是钻了牛角尖吗？你去不去啊？你不去是吧？好，那我去给他赔礼去，好吧？我去了啊，我去了啊，我去。哎，哎呀！
我真是服了你了，大当家。你说你这脸变了咋就那么快呢？之前我说武忠义不是这样人，啊，你还翻脸把我关起来。你现在，你居然敢亲自去给人家赔不是了？不是兄弟啊，我不是为了咱们这位弟兄们想啊，你把八路得罪了，对咱没啥好处。你怕八路了？我怕八路，我怕过谁呀？ 我这心思，咱们今后不还得求人八路办事儿吗？你这姿态总得放下来。这你男子汉大丈夫得能屈能伸，这有啥呀？我算听明白了，这屈的时候是我，伸的时候是您。哎呀，大当家了，你这算盘珠子扒拉的真是噼里啪啦的响啊！行了，老三，过后。 我再向你敬酒赔罪，行吗？你现在赶紧把武忠义放了吧，可别再耽误时间了啊！哎，你可记住了，你就告诉他，让他替我隐瞒隐瞒，就说这两天呢，他到州镇替我办事儿去了，就是在中间出了事儿给耽搁了，啊？这什么便宜都让你占了，这什么话也都让你说了，行，我去把武忠义放了。不过人家心里有没有气？ 这两口子是真心对我好，一个是我亲娘，另一个就是你。我本来想在我娘面前好生的尽孝，结果操场还在高高兴兴的过大生。 晚上我就被抓了撞了点了。你说为啥子老天爷就不让我们安安生生过日子？我得让受累。 只有等他把日本鬼子全部都打出去了，天下太平了，我们才能过上好日子。娘，你是为了救我，你才牺牲的。 我要是连你的仇都不敢保的话，那我还是人吗？娘，你放心，等到鬼子打出去的那一天，我就来。 兄弟啊，李三哥来了，坐坐坐坐坐。武兄弟啊，大当家的服软了，替他当家的想通了。我看他怕是早想通了。
只不过碍着面子下不来这个台。啊，我来这里之前啊，先去打听了一圈，莲花回来就问你了。大当家的想瞒过他，莲花当时就跟他翻脸了。我兄弟啊，你大人大量，别跟他一般见识啊。来，我敬你三碗酒，就算是代我们大当家了，向你赔不是。于三哥客气了，这事我倒真不怪他。我要是疑心有人要算计我们武工队，我也会先把他关起来再说。我就知道你大人大量，不像我们大当家那么小心眼儿。不过我不能走。为啥呀？兄弟啊，那么多的大事等着你去办，你在这耗着不耽误你的事儿吗？当前对我来说最重要的事儿就是矿区暴动的事儿。你回去告诉他，他什么时候答应我坐下来商量组织暴动的事儿，我立马就走。我明白了，你是要借这件事情讲我们大当家的军。反正不能让他白关一场啊，说关就关，说放就放，我还得帮他找女儿，我武忠义又不是冤大头。我们大当家的占了人家一辈子便宜，这都占习惯了。好，我帮你，咱们一块将他的军。谢谢你，于三哥。他这不是要挟吗？怎么就是要挟了？武忠义说的没错，人家好歹也是八路军的干部，啊，让你莫名其妙的关起来了，又莫名其妙给放了，你这事儿搁谁心里都有气呀。再说了，人家也没逼着你非要你答应暴动，那条件谈不拢，你不点头不就完了？我觉得武忠义的要求合情合理。那他帮我找人的事儿呢？帮你找人的事儿，他答应帮你找了，但说呀，就不一定能找到。哎，等等，这不得算一算。我把他关起来了，然后又把他放了，一场误会也就不欠他的了。我答应他商量暴动的事儿，他说找不到我女儿。妈呀，这我不亏了吗？不，我怎么没听出来你哪儿亏了呀？不是，你想啊，这暴动的事儿归根结底他是为了八路军找招地儿，他又说不一定能找到，那你这么一算我不就亏了吗？哪有你这么算账的？你净想着占人家便宜。哎，吃亏就吃亏吧，你现在赶紧把人放了，要不八路找上门来这就没法办了。他女儿在根据地。我兄弟，大当家的答应你的条件了。他答应暴动了？啊，那倒没有，不过他也没说不答应，总之算是松口了。我要见见替他当家的。哎呀，这个恐怕不行。我知道我们大当家的占了你的便宜，可他也说了，这个时候他没脸见你。于三哥，你告诉他，我非得见他不可。我要问问他铁罩地的事儿。啊，阁下，属下觉得此事非常奇怪。嗯，有什么奇怪的？能够打下徐家寨兵营，炸毁我们的军火库和补给站，同时全歼两批援军，就算八路的主力兵员素质很高，那得有几百人。这么庞大的一支队伍，就算他们藏在深山老林里，那补给呢？好几百人的食物、药材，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。可是属下并没有发现八路采购大量食物和药材的迹象。所以，你怀疑这是一支精兵布出来的局？阁下，属下就是不明白，特意来请司令官阁下解惑的。从战斗力来看，这必定是八路军的主力部队。至于他们是如何隐藏，钱德军，这里就是中国。在中国的古代，有汉武帝诸葛亮实行了屯田的制度。虽然古代的东西在现在也已经不适用了，
但是，他们既然有这个传统，我们就可以推想，中国的这些八路军士兵，他们并非专业化的职业军人。当他们拿起枪的时候，他们是士兵；当他们放下了枪再拿起锄头的时候，他们又是个农民。这些人打完了仗以后，化整为零，就像一滴滴的水流入大海一样。如果我们按照寻找职业军队的方法去找他们，那肯定是找不到的。听了司令官阁下的一席话，属下顿时茅塞顿开。钱太君，我们现在毕竟是在中国，中国的许多东西和我们军事院校里传授的知识不一样。身为军人，我们要多思考中国的实际情况。盲目的照搬教科书上的东西是不对的，这样我们才能够为大日本帝国和天皇陛下效力。嗨！不过，阁下，搜捕八路的行动，以后就像大海捞针一样了。八路军化整为零，那我们就对抱犊沽地区的矿山和村庄逐个搜捕，发现可疑人员一律逮捕。队长咋还不回来呀？啊，铁莲花去找他啊，也没个信儿传回来。罗大奎，人家铁大小姐担心担心还有情可原，你一个大老爷们儿，你担子哪门子心呢？啊，没跟你说话。哎，回来了。哎，吴大哥回来了吗？没有啊。鬼子要来清查八路，吴大哥还不在，这可咋办呀？新娘，你坐这儿慢慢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有人来报信儿啊，是俺爹以前在伪军那儿的关系，说是鬼子这几天啊要来清查八路，抓可疑的人，第一批就是俺们田家村。不是，在鬼子那儿，你爹已经是个死人了啊！再说了，你们家在鬼子那儿也是个良民吧？他也不会来找你们，你慌啥嘛？俺终究是个女的。鬼子那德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要是鬼子来了，俺总不好抛头露面，大家都当武大哥是俺们家的女婿，要是他在啊，就没这些麻烦事儿了。哎呀，可是俺队长不在呀，这可咋办呢？你说呢？哎哎，要不然这样，咱像上次那样啊，在田家村外边拦住鬼子，再干他一仗。你是不是傻？说你笨，你还真就笨。说啥呢你啊？你要觉得俺出的主意不好，你说。大奎，你这个主意用一回还行。你想，鬼子头一次来田家村，在村外就被打了；第二次来，也在田家村外被打了。就算他再笨，也会觉得田家村有问题，这样就更麻烦了。队长在就好了嘛，他主意多呀，他不在要靠我们自己想办法。哎，大奎，要不然你冒充一下得了，反正来的鬼子也不知道到底谁才是田有生的女婿。不行，万一有熟悉的伪军跟着来，那还不一下就揭穿了。要不还是俺出面吧，俺那锅灰把脸涂了。不行，这招用的人太多了，鬼子肯定知道，到时候就更危险了，我们不能这么赌。哎，要不然我装成你们家的长工怎么样？对对对对对，哎，主人家不方便出面，长工行啊。那就这么办。嗯，走，别耽误。你看看你那手。我手怎么了？您的手像是常年干活人的手吗？
上面全是打枪磨出来的茧子，鬼子现在正在抓可疑的人呢，你这个模样还不够可疑吗？哎，这也不行那也不行，你说咋弄？第一，武工队的人全都要躲起来，田家的屋多，还有地窖，这儿是最安全的。第二，尽量不要让鬼子进田家的门。那鬼子要来，俺们还能拦得住？我能拦住。啊，对，我俺忘了，你会说鬼子话呀？对对对，吕秀文，你这样做太危险了。你在鬼子那儿没个身份，万一被揭穿了，你这小命可就没了。办法我已经想好了，不知道管不管用，不过总得试一试。放紧点！哎哎哎，这管用吗？你不信呢？你又不是队长，哪凭啥信你？不信你别干呢！哎，把那些东西都散落在各个角落啊，就像刚撤退的一样。走了，走了。今儿谁来？不管啊。赵镇第三九代的三口大神，走了呢。修炼口見つけてここまで尾行したがバレられてしまいました。八の修炼口はあの方法の撤退しました。絶対司令官かかんねえよ。報告してください。医務官治療。いいです。今までご来たのはあなたたちには伝えるためです。早くおいでください。絶対逃がさないで天皇陛下に尽くせてよ。僕の声です。李将军，报告太君，那可是八路军的主力啊，我们这些人他不够啊。报告，能够咬住八路军的主力是大大的功劳，你们身为军人怎么可以贪生怕死？你给我留下照顾我的同伴，其他人继续追击。
给。你说太君们都跟着去了，万一真要碰上八路军的主力怎么办啊？这还能咋办？肯定是噼里啪啦的一阵打，但这最后谁死谁活，这可就说不准了。我们还真托了这位太君的福啊！你们看兄弟们，多羡慕咱们。要我说，是他拖累了我们才是。要不是他，现在我们早就去了田家村，可比现在在这里提心吊胆的强得多了。你说也对啊，我看这位太君好像听得懂中国话，我去试一下。哎，太君，你要什么的干活？水。太君，你看你现在已经慢慢的好起来了。看在兄弟们照顾你的情分上，替我们多多美言几句。我叫熊松。好，这是我兄弟，他叫杨大爷。杨大爷，给你水。太君，我投降，投降。投降也没有用，你个逃兵啊！你是中国人，老子是阎罗王啊！教化教化的，やつら水路行くと後残さないんだ。帰ろう。什么？确实有八路的大部队在我们境内活动吗？属下仔细侦查过。至少是200个人以上的队伍，只是我们捕捉不到他们的痕迹。他们总不能在水里待一辈子吧？顺着溪流追踪，总能找到他们行军的痕迹的。嘿，属下是想尽快的把情报报告给司令官阁下，因此才没有继续追踪下去。嗯，你做得对。可惜了，那位追踪到八路主力的英雄，我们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。一定是那两个伪军贪生怕死，所以才会谋害了这位英雄，当了逃兵。属下一定会重重责罚我手下的黄血军。这帮黄血军也该重重的敲打一下了，免得他们只会拿我们的好处。需要他们为天皇陛下效忠的时候，一个个都做了缩头乌龟。简太君，嗨，暂时停止对矿山和村庄的搜索，集中兵力沿着溪流寻找八路军主力的踪迹。嘿，武大哥，哎呦，你可回来了！三虎他们都在后边吧？他们都躲起来了。躲起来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之前俺们得到消息，说是鬼子要在各村轮流清查搜捕可疑的人和八路。吕大哥就出了一个主意，他说他去把日本人给引开，但是为了以防万一，还是让三户哥他们躲起来了。你快进屋，俺给你做点饭。吕修文的这个主意还真是不错，不仅掩护了大家，还干扰了鬼子的视线。这下鬼子肯定以为八路军的主力部队还在他们境内活动，
他们越这样认为，咱们就越安全。不过要是能够把他们引到更复杂的地形里面去，让他们徒劳无功，在深山老林里面追踪我们八路军主力部队，那就更好了。你怎么知道我没想到？吴忠义，别以为天底下就你一个人聪明。你能想到的，老子一样能想到。你看看你鸡头白脸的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谢谢你，吕秀文同志。行了，别给我来虚头巴脑的。不过这次可把老子累坏了，演了一场戏，干掉两个伪军，现在鬼子还以为那两个伪军逃跑了呢。这回说不定鬼子回去还要整顿伪军的队伍，这个计策真是一举三得。队长，你还没说你干啥去，你怎么把俺急的？我去帮铁大当家的办点事儿，耽搁了点时间。啥事儿？帮他找他的女儿。铁莲花不对吧？他一直跟俺们在一起。再说了，他去找你去了。不是铁莲花，是另外一个女儿，叫铁招娣。谁呀？铁招娣？没听说过呀。要是能让根据地赶紧帮忙查一下就好了，这影响到我们和铁边的关系。你说这个小四川，他要是在，给根据地发个报。小四，俺们以为你死了呢！你个狗日的，又当逃兵给老子丢人！给我站起来！小文，小文，站起来！老子说话你没听见是不是？小二，坐下说，坐下说话。怎么回事？垂头丧气的，出什么事儿了？说说，这段时间都干什么去了？自己的名字，够幸福，够跟我干娘姓，我叫吴三康。好，好，吴三康同志，我现在就需要你给根据地发个加急电报，让根据地找到铁鞭，再根据地的另外一个女儿。让他赶快赶到这儿来和我们会合，说服铁鞭和我们一起抗日。是。队长，你找我？啊，老吕，你看看咱们女兵当中有这个人吗？铁招娣。对，还23、24岁，应该是没有。不过后勤部门有个叫招娣的，人家姓王，也30多岁了。哎，那你让后勤部的同志们帮忙，尽快的在根据地打听一下。这个铁招娣，应该还有一位母亲。这两个人很重要。哦，他们关系到我们是否能收编一支有效的武装力量。明白，我这就安排去。
各排各连都打听过了，连根据地的老乡也都问了，完全没有听说过这两个人。会不会是搞错了，不在我们鲁南地区啊？哎呀，说是一路跟红军过来的，这兵荒马乱的，随时都有可能伤亡。我是担心这母女俩会不会早就……报告。进来。报告首长，李清酒归队。清酒，这次到马坊县征集药品，任务完成的怎么样？一切顺利，请首长放心。这是县大队刘队长让我交给您的信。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啊，对了，清酒啊，你到医疗队去打听一个人，啊，也可以问问伤员。打听谁啊？一个叫铁招娣的姑娘。这个铁招娣啊，现在对我们来说是至关重要。他爹是矿区的把头，只有找到他，这个铁鞭才同意配合武忠义进行矿区暴动。这对武忠义的工作至关重要。眼下鬼子随时都能来扫荡，我们根据地又急需这样一个休养生息的宝贵时间，所以对于武忠义的每一个行动，我们要尽最大的努力去支持他。这个铁鞭至关重要。杂货，小四川已经把电报发回根据地了。在找到铁鞭的女儿之前，咱们还是得谨慎行事啊。小鬼子的动向还是要注意啊，虽然他们暂时被咱们引开了，但说不定什么时候又有什么新的动向。这个时候不能有任何事情影响到矿区的行动。哎，田有胜跟伪军那边有些熟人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些关系向伪军打探一些情况。嗯，这条线已经被我们忽略了。田有胜以前是汉奸，现在他也算是死了，可是他毕竟是为鬼子捐躯的，如果能好好利用这个关系，对我们有好处。这个我之前想过，本来啊，我想冒充田家的长工，可吕修文说我这手，你看看，一看就是经常摸枪的，满手都是茧子，冒充不了啊。这样吧，就说你是我表弟，上次一起拉我做药材生意，这样的话即便有人注意到也不会说什么，毕竟是跑江湖的，哪有不碰枪的道理。对了，在去矿区之前，我再领着你去拜访一下陈祖寿，就说还想跟他一起做药的生意，这样一来就搭上线了。这样也方便我们打探消息。不只是这个，还真能为根据地弄些药回去。上次我们打鬼子兵营还有些缴获，我们呀就用这些钱来跟陈祖寿搞好关系。想一起去了。现在急需要找到这个铁招娣，他的爹是矿区的把头，只有找到他，这个铁鞭才同意配合武忠义进行矿工暴动，这对武忠义的工作至关重要。眼下鬼子随时都会扫荡，而根据地急需这一段休养生息的宝贵时间，所以武忠义他们的每一个行动，我们无论如何也要给予最大的支持。而这个铁鞭至关重要啊。向前行，熊熊烈火映大地，铁的心肠，如刀似枪，无人能阻挡，升起
相约。